而实际上那个时候呢，我觉得小朋友们都很爱看的一个动画片啊，还有就是《黑猫警长》。那么在昨天《妈妈咪呀》音乐剧的新闻发布会上呢，我们就见到了一位特殊的嘉宾，听说他和《黑猫警长》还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。因为有很多新的东西会带给大家，我就觉得我也很期待能够在北京和大家再一次见面，希望大家进剧场来感受。眼前这个人到底是谁呢？这张面孔你也许并不熟悉，但接下来他唱的这首歌却伴随了很多70、80后小伙伴的童年时光。眼睛睁大像铜铃，伸出闪电般的机灵，没错，他就是经典动画片《黑猫警长》片头曲的原唱沈小岑。80年代初，原本在建筑工地做水泥工的沈小岑，因演唱了一首印尼流行歌曲《哎呦妈妈》，从一个路人甲一跃成为了当红歌星。而后，他又演唱了很多传唱一时的经典歌曲。近到天涯海角来，这里四季春常在。三月来了花正红，五月来了花正开。正当事业巅峰时，沈小岑悄然隐退，远嫁英国。这次复出加盟《妈妈咪呀》，沈小岑在剧中也饰演了一位母亲。然而，已与丈夫结婚18年的她，生活中却并没有做母亲的经验。这个是要随其自然的。我和我先生两个人都是非常非常的在这个问题上非常的随意，真的是。